那今天怎么会过来？今天当然是慕名而来，因为听说我的好朋友哲伟也是被你播得非常的愉悦，叫的也是蛮大声的，对，所以我也要来处理我的不适。之前不舒服都去哪边处理？有的时候会是去按摩。可以这样。有。他就是筋比较紧或者有粘连的状态，他就容易绑着我的病史。对，我听到了。会痒吗？不会。那为什么你要笑呢？因为我开始觉得好像有感的是有 feel 了。对，很有 feel 了。其实可以不用那么用力耶。其实我很用力。